是杨碧，今天帮上海的一位大哥来拿一只八哥犬哈，走，看哈，就是这到了哈。你把那个公的抱过来吧，这个不卖。哦，母的不卖白着。哎呦，母的太胖了，母的比公的胖，好家伙，一般的都得是公的比母的胖了。这是大狗，不错。哟，这个大狗的岁数也多了，有几岁了？有几岁了4岁， 4岁了，后头开始慢慢变肥了，看着。我都会改呀。小狗吃的干狗粮玩意儿啊，就长狗粮跟大狗一样，就是喂点狗粮的。那行。哎呦，这个母的是挺好看，你不也行，这个母的不孬，这母的比公的低。看看就这两个，人母的不卖，鼻筋大鼻筋的哈，看到没有？特别漂亮哈。这咋回事？有点上火不是？不是，对，有打仗，有那干嘛？新闻呢？哎，你给我，你瞅瞅，哎呀，这个小肉球上哈，然后这边来看一下，哎呀，看到没有？大鼻筋的哈，特别漂亮，特别肥哈。哇，家里没多少狗了，你那金毛也处理了，处理冷了。我记得之前来回你那，你的那个墙角人养的金毛是吧？啊，这家里还没几个狗了，就这几个狗了。哎呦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公犬人家卖，母犬不卖了哈。看这边还有点比熊啥的。对，养的小熊犬行，你这个院子有，你养它去吧。现在大年都闲着了。看哈，这之前给粉丝发过视频了哈，特别漂亮。以前八哥特别贵哈，现在比较亲民，颜色比较好看。咱一会儿给粉丝确认一下哈，回头到团部再给大家看一下哈，漂亮。看哈，这是已经打包好了，一会儿再给它放上水杯，特别漂亮，大鼻筋的八哥。买了个棉垫子哈，现在天冷了。哎呀，这是发上海普通，去新疆上图吧。还有没有喜欢的哈？喜欢的欢迎大家评论区留言哈。漂亮。